靈修分享日期2026年8月20日，經文以西結書43章13至27節。建造祭壇嘅時候，祭司第一日用公牛犢嘅血，第二日用無殘疾公山羊嘅血潔淨祭壇。潔淨禮完成後，要獻上無殘疾嘅公牛犢同埋公綿羊作燔祭。之後7日，每日用一隻公山羊作贖罪祭，並預備無殘疾嘅公牛犢和公綿羊。第8日獻上燔祭同埋和平祭。今日我哋基督徒唔需要透過祭壇向上帝獻上不同祭祀同埋流血嘅死祭，但係我哋卻要向上帝獻上自己成為活祭。可惜有少數嘅基督徒仍舊以金錢為祭牲向上帝獻上死祭，並且冇把自己獻上成為活祭，冇參與教會侍奉，冇與上帝同行。世人啊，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呢？只要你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上帝同行。彌迦書6章8節。阿們。